是吧？有好看啊！你拍个字啊？有。你光拍个字不值钱，你不我这样就值钱。哦，那必须的啊！你像那个谁，那个上北海去，还有上蓝天，根本没有低于11的。哎呀，你啊，那是别人议论你的时候，你不说出来了，你就光是看你的。